淡金色战袍，绑着黑人辫子头 ，Coco 丽雯霸气登台演唱热血歌曲，但不少人看到她这妆容有点吓到，直呼好像撞脸69岁资深女星司马玉娇。甚至还有毒舌网友评论，得罪造型师会让你从国际巨星变成歌仔戏花旦。今年初李玟在大陆春晚演唱，当时也被说撞脸本土女星杨秀慧，还有网友用四格照片让人一时分不清到底谁是李玟谁是杨秀慧。那有笑吗？有笑吗？那你们Coco吗？杨秀慧当时还开直播，穿起大红袍，学起李玟的招牌凤眼，自娱于人。而李玟本尊之前也大方抛出素颜照，还发文写道：“我从来没有觉得自己是美女，我只想做自己，要黑就黑吧，能够让人笑一笑也挺好。”高 EQ 态度让人赞赏不已。江湖之中，身在其中，谁跌跌不休，敢问天下英雄。董森新闻月中心综合报道。